不会啦，张政委应该不是这个意思，因为他多少年来，这几年来都是他在督管这个交通部观光的业务，那他自己本身也上山下海到处走，有什么状况，应该他很了解，而且会督管好，而且他应该不是这个意思，他只是希望更好啦。要怎么看现在疫情？会不会觉得是对全民会让司法失去信心？有关这个案子，我们都看到，在国人相信司法给司法人员这么多的礼遇优异制度，给司法及相关人这么多的尊重的情形下，还发生这样令人痛心的情况。那案子已经由司法院、由法务部在侦办中了。我们希望就是能够符合国人期待，把有关如果有任何违法乱纪的事情，证据到哪里就办到哪里，以来彰显司法的正义，还人公道，也遏制过去种种不好的事情，也希望司法能够真正做到让国人信任。好，谢谢。政府态度只有一个，就是任何司法争议都应该无枉无纵，查明清楚，而对于违法乱纪，一定要严查严办，那才能彰显司法正义，还人公道，才能让民众恢复对司法的信心，建立司法的公信。那相关的个案已经开始进入司法侦办、侦查、查办的程序，行政院尊重，不予评论。谢谢。总是在如此严峻的疫情下，希望大家一条心，一起防疫第一，才能把我们好不容易这1年多来撑住、守住国人安全，能够继续下去。那我们绝不容有任何地方有破口，非常的不简单。像我们这个桃园医院，这个大家都看到了，这的医疗团队撑住1年多，而且20% 的确诊病患都在这里照顾，实在是非常不简单。我们这个不简单的成绩，就是有这么多在第一线的防疫医护人员，有这么多的所有工作同仁、国人同胞一起努力撑住的。那国外的疫情越来越险峻，而且病毒的变化也很快，请国人同胞一定要绷紧神经，不能大意，让我们这个成绩继续下去，让台湾被世人炫目的这个成绩安全能够继续维持。我们国内刚刚陆续发生几起本土病例，让我们更为戒慎恐惧。怎么样在如此严峻的疫情下，我们做到防疫第一？那灯会是几10年来受国人重视、国际重视的一个大活动。那早上我特别约请交通部林部长、内政部次长，还有卫福部长，还有这个新竹市林市长，大家一起来商谈，大家一起来整个琢磨怎么样做才能做到最好已经有了结论。那等一下就会由我们秘书长带同林智坚市长和林佳龙部长向国人报告。